我也要牛奶，我不你要咖啡。要牛奶，我不要咖啡。但我不能喝牛奶，有燕麦奶吗？燕麦奶，啊，就燕麦奶跟牛奶的区别是什么？我不能喝牛奶，可以喝燕麦奶。不能喝牛奶，只有燕麦奶。好，那我去看一下。小胡没爬起来，本来我们打算一起来的。Hey friend, you leave? Okay, bye. Oat milk, Oat milk, oat milk. oat milk. I need a cup of oat milk, 5 cups of Americano, 4 cups is hot, and just 1 cup of milk. Okay, thank you so much. Have a nice day. 哎呀，我少买了一杯，我忘记买马哥的了。我得再去买一杯，抱歉。算了，我不要了，我得给马哥了。不行，我还是再买一杯。Sir, can you help him to order 1 more cup of Americano ice? Ice? Yes. Medium also? Yes, one more cup. I think that's Oh, it's done. It's mine. So quick. Thank you. ice latte. Thank you. Bye. 哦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Milk, oat milk. 热巴姐，你是牛奶对吗？啊，对，我放在外面好吗？哎，好的，海璐姐，哎，你的是这个。谢谢。辛苦了，阿宇。没事没事，哎，我闹钟没响吗？是你想了半天你都没起来。你听见我闹钟响了吗？我当然我帮你关的闹钟，兄弟。完全没听见啊。没事，我搞定了，你赶紧洗漱吧。我们8点准时要出发。姐姐们，时间通报还有10分钟要出发。时间到了。啊，不行，真的不行。行，得行，八姐，准备好的先下楼，那个马哥已经在楼下了。好，早上好。我现在好像还有点不太相信，我们已经到了沙特。先把行李，哎，别。OK， 要出发啦，来不及了。走吧，走。